妹们吹爆这双网面小白鞋，透底增高6公分，白色不会吸热，很耐看，温柔又很百搭，透气网面的设计清爽一下。天气逐渐升温，谁还没有给脚得到解脱的？怎么搭配都很好看。整双鞋子的皮质非常软，上脚特别舒服，第一次穿都不用担心磨脚，有那种软软弹弹的踩实感。穿上给你们看一下，这双呢就很显秀气，很显脚小，搭配裤子裙子都可以。5.5公分的一个增高，增高不增重，我这次出门旅游穿的就是它，在外面走一整天完全都没有问题，爬山都可以。背面呢是 EVA 加橡胶的防水防滑底，里面呢都是实心的，不是空心底，不用担心断底脱胶。我觉得每个女生都会有好几双小白鞋的吧，因为它真的一年四季都能搭。有气质的姐姐们都爱穿这种好搭配衣服的，纤腿长，前腿瘦。这是一双好看又有质感的鞋，买给老婆她简直不要太开心，干什么都穿着，出门逛街穿，爬山穿，连和小闺女逛街她都穿着。我买鞋的专门买都是软的，软软的穿起来舒服，不夹脚，不卡脚，不磨脚，不打脚。这双鞋子呢，从脚面软到脚底，从脚尖软到脚跟。这双鞋呢，上脚很洋气啊。那平时家里裙子多，又不想穿高跟鞋，又想舒服又洋气的，就穿这个鞋子。